这是我们两房21坪新的格局，销售员带看房感受空间方正的格局，央行寄出打房措施，让不少投资客跟着收手。房市买气也稍稍降温，受到疫情的影响，那还有升息的效应，以及打房政策的关系，那比起去年同期的交易量有略受冲击。可是其实这个月比起上个月来讲，已经有略微增温，所以市场感觉上是有回温的迹象。小额投资客投机炒作，回到正常的交易市场，民众还是有住的需求，主打纯住宅的建案，21到46坪规划2到3房，小家庭房型作用绿地，交通方便。目前还是有刚性需求，自住买盘在，那我们的销售状况都很不错，预计在明年底之后可以完工。虽然政府频频寄出打房政策，对房市带来短期影响，但住市民生基本需求，首购族及换屋族跟着交通重大建设、大企业进驻等指标，出手买房也就能更谨慎小心。记者周天祥台报道。